睡了吗？这周有个曼哈顿的 4K 修复放映会，我记得你说过很喜欢这部电影，愿意和我一起去看吗？好啊。怎么了？哦，周六。是周六走不开吗？不存在错过这种事情。理论上是的，但是因为你周六有事，所以还是改到周日吧。你可以这样认为。那如果是家常呢？我知道你一定会说不愿意因为个人而更改场次，所以我和主办方商量好了，周日加映一场。童叟无欺。不用谢，这都是我的私心。好的电影需要和重要的人分享，不是吗？看来我要对其他的影迷说声抱歉了。周日的加映不对外开放，是只属于我们两个人的曼哈顿。对我来说，想要分享的人并不多，所以这位小姐愿意周日和我一起去看曼哈顿吗？